菲克和宙斯一个个丝滑走位，技能躲得形同脚本呀。在 T1 对战老沙河的比赛中，五分钟 Closer 看到 Faker 肚皮撞冰了，于是就上去追着 Faker 打。 Faker 先绕开 Q 技能，然后就开始摇头晃脑鬼畜抖动，成功的就把偷来的大招给躲了。当然有好走位的不止 Faker 啊，上单宙斯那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十五分钟宙斯拍回沙皇打了一套后，用一个神奇的扭头就躲过了沙皇的大招，然后 W 一晕 Q 技能一砸追上去，啪啪两巴掌就拿下了人头。这两人的走位都太骚了。哎，这波撞一下，他撞到冰了。塞拉斯反打一趟 ，Q 技能滚动酒桶。这波有六级的，要小心。哦，好走位，好走位啊 ！Faker 这个走位，鬼树摇头。第二条风龙，看有没有好的机会吧。这波推回来，有机会打一套血量。这波有三项的，打还挺疼的。石头砸，大招推。哦哟，这个小走位，虚弱交完之后只能被迫交了。单手要单杀了，要单杀了，第二次单杀了，闪现一拍，睡在我上铺的兄弟。